为了钓鱼，全款3000买了台面包车，改成这样的野营钓鱼车。虽然它很烂，老破小，买的东西已经买了这么大一堆了，开整。第一步当然是拆，把这些全部拆掉。丝是大的，2克，找个盒子装起来吧，不然到时候找不到了。好嘞，好家伙，这一掀开一看，全是锈，这里都一个洞啊，都好几个洞啊！好家伙，把这个打开，这样垃圾好清理一点。这是啥？怎么像屎啊？有点像奥迪 G 呀。看咱们现在就是用这种钢刷配合角磨机来打磨，你看前面打过的就好看多了，这边的是这样，没打磨前是这样。全部打磨好之后，咱们就喷漆。建议大家如果想用50来改钓鱼车的话，预算够的话还是买新的吧，或者是比较新一点的。我这个是15年的，已经10年了，所以你们看，这很多地方都已经锈的都有一个洞了。好了，打磨完毕，好看多了。前面的话没什么锈，就不喷漆了，直接一个脚垫盖上去。后面的话就全部喷漆，然后这些柱子的话，前排也都没有磨到，也不喷，就把后面的这些打磨一下，然后一起喷。哎，开阀门试一下，可以，开始打磨。好了，咱们这个就已经全部打磨好了，然后咱们开始调漆，喷它。5杯漆，1杯固化剂1比5嘛，就是6杯，然后1/3的稀释剂，就2杯稀释剂，就刚好。哎，行的，我就把它教我。开喷。吹泡的，好了，后面货箱就喷好了，前面的座椅带你们看一下，驾驶位也喷好了。这样的话，它这个不是普通的那种漆，它是抗锈的。以后就不怕锈了。车外的话就等天气好了再弄，多的一点漆，嘿，给我爸的农用3轮车车厢给它喷了。等漆干的过程中，咱们来把这个尾灯和这个保险杠换，这个保险杠烂了，尾灯这里也是换，这个到时候还要做钣金。完犊子了，后保险杠的7颗螺丝全划了，就卸下来2颗，只能用角磨机这样子给它割一刀，然后用1字起开了。
快看快看！我拆尾灯的时候发现了什么？里面居然有个蜂窝！好家伙啊！不愧是50神车呀！好了，保险杠已经放好了，然后咱们把车子铺咱们的新尾灯，给它装上去。先接线再装，换过之后就是好看很多啊！看，新花花的呀 ，nice。哎，怎么这个是白色，这个是红色？完了。为了开起来舒服一点，空噪小一点，我买了静音条，现在把它给装上。好冷，我们这里在下雪，现在雪停了，但是还是很冷。咱们把它全部塞好之后，做好记号，多余的把它切掉。OK， 把它全部塞进去就可以了。咱们现在开始贴指正板。我贴了一会儿之后，发现这样很慢啊，这样太慢了。然后我想了一个办法，我在这里就靠着这个板子，把它先在这里分成小细条，然后等会儿直接贴，这样就快很多。所以说这个东西吧，就是做着做着就做出经验了。好，咱们的指正板全部贴好了，还是很漂亮的。前面也贴了，顶棚还没弄，我们把地面弄好了之后来弄顶棚。然后螺丝孔的话都没有挡住，到时候直接装就可以了，还是很漂亮的 ，nice。咱们现在来贴静音棉。贴静音棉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螺丝孔要留出来，不然到时候找就很麻烦了。我是这样弄的，我先确定好静音棉大概的位置，对吧？确定好了之后，用膝盖压住，撕开这里的边，把它贴上去。像这里有2个孔，我就先把这2个孔开出来。开这个孔其实很简单。折起来之后，一剪刀，哎呀，剪刀不快了，2剪刀，孔就出来了，然后再把外面这一圈稍微修剪一下，这样螺丝孔就留好了。这里也是啊，一样。哎呀，剪刀都不快喽，剪指正板剪了就不快了。2个螺丝孔。记住，一定要用膝盖压稳，压稳之后，先撕一条边，先撕一条边，因为还有其他的螺丝孔嘛。当然，你们有好的方法也可以分享，这是我想的办法，我觉得这样还可以。把这个纸折回来。先贴好一边，对吧？哎，这螺丝孔对吧？也对好了，然后就直接把这个扯掉，然后贴过来，拿直贴上去，看好螺丝孔有没有对准，再按压。也可以用指正板的滚轮滚一下啊，我没滚，我觉得这样就可以了。OK， 隔音棉的话我买的不够，所以我主驾就只贴了，驾驶位就只贴了1张，然后后面的话就贴整一点。